教你过重阳。第一部赏菊作诗。快过来带花儿。姥姥，对呀，来捣蛋捣蛋。哎呀，我这头啊，是要修了什么福了，竟然这么体面起来了。今日点行一令才有意思。左边是个天，良辰美景奈何天，中间锦屏颜色俏，纱窗也没有红娘报，右边腰子真好看，一个萝卜一头蒜，做成便是一枝花，花儿落了接个大窝瓜。第二部螃蟹宴。雨村兄屡寄僧房，唱不无寂寥之感吧。弟当陪兄小酌几杯，请。给你用这个点西桥。这是五年前我在盘香寺住着收的梅花上的雪，埋在地下总是舍不得吃，算你们有口福，一杯为品，二杯便是解渴的蠢物，三杯便是印牛印骡了，你既吃得了也没这些茶糟蹋。城里人真会玩。